全世界所关切的正是目前快打了将近有四个月的乌克兰战事。下个星期，世界其他工业国家的领袖就将在欧洲再度集会，商讨未来情势如何发展，是继续支持乌克兰一路打下去，还是赶快找出一个和谈解决的之道呢？全世界目前盛传欧洲国家已经分裂成两个派，一派叫做正义派，认为非要让俄国付出罪恶的代价不可，乌克兰要全力的打下去。还一派就是叫做和谈派，和谈派主要的就是欧洲的一些老的国家，德国啦、法国、意大利等等，主张赶快的和谈，让世界的经济耗损赶快降低。这种谣言风声显然是在分化，因此就在这个开会的前夕，我们看到了法国、德国跟意大利领袖立刻集合前往乌克兰首都基辅，来探望乌克兰政府的领导人，给予全力的协助，每个月宣布又一笔高达10亿美元的军事援助。看来目前形势的发展就是非让外国要认为乌克兰有他全力的帮助，包括可能加入欧盟，让乌克兰能够做好最安全最放心的一个最后的抉择。俄国方面呢，情势依然紧绷，而且俄国方面认为他也是胜利在望。看来目前整个乌克兰情势的发展，短期之内有任何落幕的可能性微乎其微。矗立在基辅200多年的马里亚宫，在战事焦灼之际，堪称乌克兰罕见的美丽景致。作为乌国总统官邸与迎宾楼的宫殿，这天会特别受到关注。全因姗姗来迟的他们，终于发出采访通知。16日，泽伦斯基亲自迎接远道而来的罗马尼亚总统、意大利总统德拉吉、德国总理肖兹与法国总统马克宏，但行礼如仪的寒暄里却带着被破冰的尴尬氛围。因为战事爆发后，意德法三兄弟像是欧洲的反指标联盟，法国要乌克兰避免羞辱俄国，德意的共同骂名则是交付军援慢吞吞。这些难兄难弟终于鼓起勇气结伴老乌。而对乌克兰来说，迟到总比不到好。不管先前呛得有多凶，能同坐议事圆桌就是多一个朋友。欧洲四国领导人此行主要展现支持乌克兰申请进入欧盟并取得候选国资格的立场，随后也就军援与粮食危机等展开商议，并召开联合记者会。Європейського Союзу для України може історично посилити свободу в Європі і стати одним із ключових європейських рішень першої третини 21-го століття. La France est clairement en soutien de l'Ukraine pour qu'elle l'emporte, qu'elle préserve sa souveraineté et son intégrité territoriale.曾建议乌克兰割地求和的马克宏，从维亲俄变得超亲乌。他更在全球面前加码提供凯撒自走榴弹炮等军援，亲自为羞辱论洗白。Deshalb kann auch nur die Ukraine, der Präsident, die Regierung, das Parlament, das ukrainische Volk entscheiden, was richtig ist im Rahmen einer Vereinbarung über einen Frieden, von dem wir leider noch sehr, sehr weit entfernt sind. Lo dobbiamo agli ucraini, ma lo dobbiamo agli europei.行动代号欧洲团结也迎来欧盟执委会对乌克兰成为欧盟候选国一事正式提案，但比起政治讯号，外界也很好奇泽伦斯基到底怎么看这些立场过于谨慎的领导人。尤其当马克宏主动向他打气送暖加抱抱时，泽伦斯基脸上的表情真的一言难尽。因为说实话，德法意领导人到现在采访乌克兰官员本来还怕三人是来劝降甚至施压的，但战争期间这些领导人愿冒风险搭上同一列跨夜专车进入乌克兰，必然有标志性的意义。这趟行程被认为是欧洲国家对乌克兰最高调的一次联合访问，且三人抵达基辅并未立刻会见泽伦斯基，而是前往被战火蹂躏殆尽的伊尔平镇，亲眼看看俄军的残暴。同是国家领导人站在战争焦土，他们多半脸色凝重，难以置信。Et à côté de cela, vous avez aussi les traces, les stigmates de la barbarie.
这场必须终结的战争，全世界已经等了116天。目前乌克兰最大战场依旧在乌东卢甘斯克州的北顿内茨克。俄乌势力一度在这里嚣张拉锯，采城镇战术的俄军本周再以火炮猛烈攻击仅存的三座连外桥梁，并以包围战术发动九个方向的进攻。即便乌方称当地还未与外界隔绝，但已有80%区域落入俄军之手。The Ukraine still hanging on in Severodonetsk. It's the wrong side of the Donetsk River, as you can see there, and the more defensible position is Lysychansk. It's the other half of the city, effectively on the high ground. If they do break through elsewhere, it makes it very hard.Ukraine to hold that very far eastern end of this area, and that's one of the big challenges for them. 远方这道天然屏障成了乌军发动消耗战的关键一环。同时，南线乌军也发起多线反攻，盼直取赫尔松。但战地记者采访期间，不止炮击没停，就连车开在路上，随处都有心碎的风景。战前有10万居民的北顿内茨克，还有1.2万人围困在此。但炮火若没有停，百姓又该怎么逃 ？We are civilians. Why are they shelling us? 除了走不了的平民和远走的灵魂，战地里还有一群不愿离开乌国士兵的医疗职工。英国天空电视台直击一台行动野战医院，接到任务后立刻出动。虽然因安全因素，记者无法仔细拍摄，但志工们返回掩护地点后，短短的几句话又能织出一篇战地故事。When we have a leg amputation or hand amputation or big injury of torso.Of torso, blood on the floor, blood on the wall, all my clothes on blood. That's like a first world war, when soldiers staying on the positions and just waiting of artillery. 根据乌克兰政府透露，目前乌国每天都有近200人战死，超过500人受伤，且军备火药急需补给的此时，噩耗又不断传来。俄国嘲笑西方军援来不及上场的同时，更宣称已摧毁了位在哈尔科夫的亚速营指挥部，还有10个火炮阵地和2个乌国武器库。而当美国加码的10亿美金军援以及德法意立场转趋明朗 ，Thank you. Hello. 保密到家的英国首相强生17日又2度现身基辅。We are here once again to underline that we are with you to give you.The strategic endurance that you will need. 他同时宣布乌军万人境外训练计划，希望透过传授英军实战技术，预计在120天内可让10000名乌克兰武装部队成员全面强化战斗实力。同时，他也和泽伦斯基一起走到阵亡士兵的纪念碑，献以花束，深深致意。除了领导人用行动力挺之外，六月底前，西方从北约、欧盟到 G7 会议也将接连召开，讨论援助乌克兰的相关细节。俄国口中那些西方国家的支持与援助是否真的没有意义？大家就等着看。